友有保时了，进夜3关服务区休息20分钟，顺便加点尿素，继续赶，再坚持2个小时就可以睡觉了。只有100公里就到卸货地了，就喜欢这样短的500多公里的小短途。要不是北斗报时必须休息20分钟，我一口气给他干到位。哎呦，今天遇到这老板呀，是不是抖音刷多了，刷到我们司机说瞌睡来了就找货主，还特意打电话过来问我瞌睡来不来，来的话免费陪我聊天，主要我是你司机。好搞笑吧。看到这种很清爽的环境，心情美美的。恩施西下高速了，老板给我打电话说卸货最低都要5、6个小时，瞬间心情有点小失落。